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看月亮，躺在巴黎的海滩上晒太阳。总是我跨过大海，越过山脉，却也只能相望。Nice。抖音。思绪它分孤身的奔向你，你大可不必假装很神秘，坦诚的说想甩掉我没那么轻易，往后的余生里，你就是唯一。不可替代，自从爱上了你。抖音。你的眼睛像星星亮晶晶，一眼就坠入陷阱。别担心好幸运，也许是命中注定，对你目不转睛，唯独你让我偏心。 Nice。抖音。我尿床怎么了？你小时候没尿过床吗？大哥，明天你帮我洗掉。不就好了吗？很不理你了。Nice。抖音。你说过向往大海的神秘，也憧憬我们遗失的过去，分享给大海。给你蓝色的海底，远山的风景，我们的距离，遥不可及。Nice。抖音。不如就放弃，不如我们拥抱后分手，不如眼泪有空偷偷流，不如这次就还你自由，不如擦肩而过别回头。你们都说我的视频画质差，我把手机放到了网上很火的转转 APP 上，他们家回收旧手机价格真的是高，我这台手机都卖了2000多，还免费上门收货，感觉真是薅到了一波羊毛。不如回到最初的相遇。Nice。抖音。